是夜空，你是银河，终于完整了。当有你来唱和，再多苦涩，我有把握笑着，都晓得这声躯壳，一切终将干涸。趁着我还有记忆，我想大声地说，就算我只是你的一时间的选择，青春里的过客，有过感动的片刻，我比谁都深刻。哦，可能你永远不懂得你对我多独特，唯有你才是真的。我想着你写下了这首歌，懂你的喜怒，加上我的爱了，一直唱着唱着。爸妈，哎，我来看你们了。又死啊！干嘛？我是来打免费劳工的，又没有偷你的钱。我是叫你来店帮忙的，整天对着这个死人机有用吗？林佳慧，木森哥，大伯母，你来干嘛？干嘛这么紧张啊？我不是来讨爸妈留给我的遗产的。大伯嘞？大伯，我来了。我等会。大伯啊，我爸妈留给我的遗产。你说什么？哇，大伯，你真的是选择性失聪哦。哇，你瘦啦！你眼睛花了。喂，你不要以为我们占你的便宜啊！要不是我们好心收留你啊，也不知道你会死到哪里去了。妈，木森哥难得回来，不要说这些老掉牙的话好不好？你没有听到他说什么？他是回来讨钱的，没良心的家伙。大伯母，我不是回来讨钱的，我是回来花钱的。原本想要买一些燕窝跟人参的，我想要花钱，当然要给自己人赚嘛。看来这里很像不是很欢迎我，那就算了。东家不买呢，我就买西家。先走了。听到没有？人家是故意回来啊，摆威风的。哼，这么一点钱，笑死人了。等你有几十万的时候，才回来跟我说呗。大伯母，我不会让你等太久的呗。大伯啊，不点货啦，先走啦。不送了，不送了啊！木森哥，等一下，你不要管我妈啊，她就是那么讨厌。没大没小啊你。她真的很讨厌啊，老是欺负你。我都不讨厌他了，什么时候轮到你啊？是吗？你今天不是故意过来气气她的？我像这种人嘛啊，我是刚好路过，想到很久没有看到你爸妈，就来看一看。不过大伯还是老样子啊。她没用的啦，一辈子都是这样，像缩头乌龟一样。不要这么说他，男人有男人的苦衷的。你等我，我会带我爸妈把钱还给你的。你说什么啊？我很快就要毕业啦，我毕了业就找工作，找了工作去赚钱。我要钱我自己不会赚吗？啊？
我拿你钱我还算是男人吗？我告诉你啊，你就好好念书就是了，知道吗？安迪，老板娘，你看到我就知道被你带衰了。嘘，安迪啊，买了燕窝给你，你真妹、弟弟和妹妹一起喝的。我不要，拿回去吧。安迪啊，安迪，你不要就不勉强了。你真妹，我买了燕窝给你啊。他也不要啊。我要，你吃过燕窝吗？我叫烈奶多买给我的燕窝啊。去吃。烈奶多，我泡果碧给你喝。好啊。金条一样要的烧冰吗？对。不过，你卡带啊？不过什么啊？不过你比较喜欢老板娘泡的丹尼寿司吗？啊，老妈，那你来泡吧。没空，我出去一下。你去哪里啊？要你管啊？都是你啊！为什么这样喜欢弄小美生气？喂，刚才是你说什么一日不见，又空虚又寂寞？喂，真玉啊，我去练拳了，拜拜。你不要你的丹尼烧冰啊。不要了，小美泡我比较好。你真美啊？你妈是离藏出走啊？他才没有这么小气。你刚才说金条跟谁一日不见啊？你妈咯，金条想要跟你妈谈姐弟恋。你不要开这种玩笑啦。我不是开玩笑，是千真万确，她真的喜欢你妈。对啊，你真美，你会不会炖燕窝啊？如果你不会，我可以去学，然后炖给你的。这些燕窝啊，有1000块。1000块？哦，可是如果换成别人，可能3000块都买不到。我大伯呢是开海味店的，我在那里学了点本事，以后就带鲍鱼啊，还有海产给你，口风都是顶级的。原来你这么有钱啊！如果我有钱，我肯定不会买1000块的燕窝，买3000块的给你。你既然知道自己没有钱，就应该省吃俭用。辛辛苦苦赚来的钱是这样花的吗？这不是辛苦钱啊，什么意思啊？是我赢回来的。拿回去。我，你这妹，你不要生气。来，我们出去讲，慢慢聊啊。来，小心。不要生气啦。来，坐啊。我刚才说的赢不是赌博的赢，是比桌球的赢。赌球就不算赌？赌球是赌，但我没有赌球啊。没赌球哪来的赢球？比赛当然有赢有输的啊。我是用我技巧赢对方的，对方甘拜下风，他就怎样？就乖乖给我钱咯。那如果你输了呢？我怎么可能会输？如果输了怎么办？我就给他钱是吗？嗯。这还不算赌球吗？你整天说建制的霸，也没看看自己。怎么一样啊？怎么不一样了呢？他赌得倾家荡产，赌得一身债啊！好，我以后不会再比桌球了，你别生气啦。燕窝等一下我就炖给你。我不要。我带回家。我不要啦。来啦，不要了，来。不去哪里？喂，大番薯，还是那么烂啊！彼得，你有说不赌啊？整天跟这些人混在一起，越混越坏。要不是你阿妈跟我阿妈是好姐妹啊，我一定踢到你屁股开花。被踢到屁股开花的是你吧？你们要报仇哦！你去找兄弟啊，是他打你们的，有种去找他。找你报仇人不是我，不是你们是谁？是我，就是我找你报仇的。死变态，怪不得小美哦提醒我要我小心你。小美提醒我叫我小心你，表示她关心我喽。小美她关心我。
小美，她关心我。哎，小白痴，被打怎么高兴啊？变成白痴也要给我打！什么？我是不会被打倒的，因为我要保护小美。继续打，打死他！你们在干嘛？小美，你该打人，打得很漂亮。放开我啊！哦，你没事哦。你要不我带你去看医生？好啊，我陪你去看医生。笨蛋！啊。笨蛋！他骂我笨蛋。小美这样骂我笨蛋。他骂你笨蛋啊？我懂，这世界上除了六木，没有人可以骂你笨蛋，包括我在内。可是他真的骂我笨蛋。骂你一句笨蛋，算是给我这个未来女婿面子啦。叫你放手就放手，如果上面是鳄鱼潭呢？真的是狗屎头啊！他不骂都骂了，你是看在这个未来女士的面子上，不要跟他计较啊。算了，你叫我算了，你还是不是我兄弟啊？不然呢？还可以怎样？骂回他？不能就这样算。喂，你要去哪里？我要去找他。人家骂你一句笨蛋，你就要去跟他算账？而且是女人，而且是我未来丈母娘啊！你算什么男人啊？我要去找他，跟他说我爱你。雷公婆说过，打是疼，骂是爱。他打那些围攻我的人就是疼，他骂我就是爱我。我要跟他说，小美，我爱你，对不对？啊，当然对。现在去？当然现在去啦，打铁要趁热嘛。拜。做什么？好了，谢霆锋，可以找你王菲了。左边啊。你这样会害死他的。这就是爱情嘛，爱情就是要干愚蠢的事的。谢谢啊。哎，要什么啊？老板娘，哎，是你啊？去看医生了没有？还没有。去检查一下吧，打伤头啊，不是开玩笑的啊。哦。我爱你。你刚才有说什么吗？我爱你，泡的奶奶手冰。你被打伤成这个样子，还要喝奶奶手冰？好好，我泡给你。他打那些围攻我的人就是疼，他骂我就是爱我。我要跟他说，小美，我爱你。记得去看医生啊。哦，现在就去啊。啊。
不要怕，不要怕。哎，你干嘛又回来啊？我哦，不用不用，今天我请客。哦，谢谢。嗯，有什么事吗？有句话想跟你说，不是，有说等于没说，所以我现在要跟你说。好啊，那就说吧。我说了啊，说啊，我真的说了。说吧。小美，我爱你。为什么小美没有追上来啊？我看她惊讶中的眼神是带着开心，还是我讲的太大声吓到她？小美，我爱你。可是你爱我吗？你说小美爱我吗？小美爱过我，虽然她没有说，她应该是爱我的。她应该曾经爱过我。重要吗？我只是想知道。知道了又怎么样？你还搞不清楚吗？林木生死了，黄金条也死了。等学妹把护照送过来，我们就变成另外2个人了。难道你不想李正美啊？李正美是谁？李正美就是李正玉啊，那个让你曾经爱到要生要死的女人。刘母，难道我们真的要把一切忘得一干二净啊？没错。如果现在有一种药，吃了可以把过去的一切都忘了，我马上吃。可是这世上没有这种药哎。所以你要逼自己忘记，而且是忘得彻彻底底、干干净净。因为进去，躲进去了。你没有吃药啊？你为什么没有吃药？莫小姐说你不吃药，你会崩溃哎。因为我们的存在对他们来说是痛苦，相反的也一样。你说什么？我们要逼自己忘记，而且
彻彻底底、干干净净，因为对他们来说，我们是痛苦，相反的也一样。贝贝，妈妈，你怎么来啦？我来接你啊。我一向都是自己回家啦。妈妈，老师叫我念作文给全班同学听了。那是因为你作文写得好啊。你怎么听起来好像不开心啊？因为这次的作文题目是我的爸爸。那有什么关系呢？我只想让爸爸一个人读，那是我和爸爸之间的秘密。连妈妈都不能知道啊！既然同学都知道了，那就没关系。我现在就念给你听。爸爸不止一次跟我说：“贝贝，你是上天送给我的礼物，所以你才叫贝贝，宝贝的贝。我是爸爸的宝贝，也是妈妈的宝贝。可是相比起来，我觉得爸爸更把我当宝贝，因为他从来没有骂过我。即使我做错了事，我的妈妈非常生气，爸爸还是会跟我说：没关系的，宝贝，做了错事就改，改了就好了。”妈妈，你记得你小时候长什么样子吗？大概记得啊。妈妈的视力是逐渐退化的，所以也曾经看过这个世界，也包括自己的长相。外婆说我长得跟你小时候很像。对啊。可是我看你小时候的照片，觉得妈妈比我漂亮。漂亮是好，不过最重要的是要有智慧。什么是智慧？智慧就是聪明。很聪明。自己卖花，自己占花香。是爸爸说的，他说我很聪明，幸亏没像他一样。爸爸说他读书成绩很差，总是拿最后几名，所以只能当个鱼贩，不能给我们很好的生活。老板，小心点。小心，小心，小心，很慢。聪哥，回来就好。回家吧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许个愿。身体健康。爹地，身体永远要健康。调皮。拍一张全家福。要看吗？小姐 ，Richard 在门口等你。雪敏妹妹，
妈要我把老头接回家，帮他庆祝生日。我知道他在里面，我能接他走吗？那你要问他愿不愿意。问题是，他连话都说不清楚。他能点头摇头，没人能强迫他的。那如果非接走他不可呢？我知道你什么事都办得了，可是我还是希望你能尊重 Daddy。你别把我说的这么厉害，你能让铃木生干掉何建志，一样可以买凶杀我。何建志是你害死的。我害死何建志？拿人钱财替人消灾，我不欠何建志什么，反倒是你啊，利用了铃木生，那才叫心狠手辣。小妹，我觉得我们出生来当老头的儿女是场悲剧，因为我们都继承了他的邪恶基因，改不了的。在这世界上，有些事是没得选择，但是我是永远不会叫 Daddy 老头的。哎，你不亲自问 Daddy 要不要跟你回去吗？我说了很多遍了，我这辈子最不想看到的人就是他。有些事不是你哥不敢做，是要不要做，什么时候做。刘母，第几天啊？什么？我们逃亡第几天啊？第4天了。哇，才4天，为什么感觉很像很久啊？你有梦到建志吗？我有梦到他，不止1次，2次。是兄弟的话，你为什么不能理解我啊？第1次，我碰到他，他说：“你有没有分？”我说：“什么有没有分？”他说：“你有没有分杀我？”我说：“我知道六木要找你报仇，可是我不知道六木会杀你。”他听了，转身就走。第2次，我跟他说：“金志啊，你不要再来找我，也不要去找六木，因为是你先对不起六木，六木才杀你的。”他说：“我忘了问你，所以我回来。”我说：“你忘了问我什么？”他说：“如果你知道六木要杀我，
你会阻止吗？你怎么回答？会。我会阻止六木。你说过，兄弟是白叫啦。虽然他做了很多坏事，死有余辜，可是怎么说，他也曾经是我们的兄弟。六木，我真的很希望我们可以像以前一样，什么都没有，可是我们过得很开心。我们一起穿沙堆，卖沙堆，吃沙堆。我真的很希望我们可以像以前一样。六木，我可以回到以前吗？回不到过去了。还有，看着我，我是新狗红，不是六木。你是新狗红，我是李凯大，是离开的，离开这个，要记好。我是李凯的，你是新狗红，我是李凯的。我今天不是很舒服，叫我朋友给你的。OK， 补多少2万吧。好，2万就2万。财神到，有人嫌钱太多让我们花。你忘记了？忘记什么？你答应李真美不要再赌球了。谁告诉你的？你呀、我都忘记了，你还记得啊？你这个叫骗人。这不叫骗人，这叫能让就让。我们呢，不要跟女人吵架，因为我们永远都不是他们对手。所以这次赌多少？2万。2万？你神经病啊！我们哪里有这么多钱？输了怎么办？输的人又不是我们，你怕什么？我告诉你，这2万呢，你去华龙，你就可以跟你的那个老豆啊断绝父子关系了，好不好？老板，那边那个金毛打球很厉害，你懂他是谁吗？我们中计了，他是专门帮人代打的。啊！恭喜发财！
还你。我知道，那你干嘛跟我赌啊？我赢你2万块，一点感觉都没有。不要说2万了，就算是20万，我都觉得无趣。但是，这并不表示你不用还。打我吧。打你？我没钱还你，任你打。我打你干什么啊？我又不是在拍黑帮片。那你想怎样啊？你们3个选一个，脱光衣服从这里跑到河的对面，我们就一笔勾销。你找麻烦了。你不要太过分哦！你们还是可以选择还钱的啊。钱我会还你，不过不是今天。那么就是在放屁啦！哎呀，算了，我本来就没有 expect 你们这种人会讲信用。哎，走啊！我们是怎样的人？我问你，我们这种人是什么样的人？你是 low class， 低级，烂咖，没口齿，不讲信用啊！你要拖什么？谁怕谁？喂，哎，周末，神经病啊你！对喽，我们就是这种人，愿赌服输。满意了吗？跑去那边是吗？喂！小心点！跪了！走！哎，上次哦，我说要脱裤啊，我躲都来不及耶。你说脱就脱，还有这条路哦，没有什么人了。如果啊你在对面的话，人家一定报警抓你耶。你是干什么啊？周末他在帮你哎，我有叫他帮嘛。人家摆明就是要看我们出丑，他不在乎钱的，他在侮辱我们的人格，懂吗？我们有什么人格？说什么？欠钱的人还讲什么人格？人家要你跪，你就得跪；人家要你学狗叫，你就得汪汪汪。我宁愿欠人家钱，也不要被人家看衰。你不被人家看衰的方式就是耍赖。谁耍赖啊？喂！我有说不还吗？我有说马上还吗？你放屁！2万块，你要怎么还？讲什么人格？明明就是无赖。说，再说，不要吵。我知道你很聪明，你很能干，但是你也很会给自己找借口。输了就要愿赌服输。那讲什么人格？讲什么尊严？输钱了，你是要脱光给人家看吗？不要吵了。对我来说，被人看不起，比光着屁股满街跑更难看。狗屁啊！人家跟你认真啊，人家说废话而已。这种人让我对付就行了。那你敢把他杀了吗？什么废话？你像那些cowboy一样啊，看谁不爽，拿一把枪直接把他杀了。你敢吗？再说一次。你不敢就不要讲这么多废话。够了啦！讲废话的是我啊，大家都是兄弟。那么赢钱又不是放自己口袋，是给你花弄嘞。现在脱光跑一圈，让你擦屁股哎！你们都不是为自己，是你为我，我为他，吵什么啊？林木森，我告诉你啊，以后我家的事情不需要你管。不要指，可坚持，你不要指啊！就算你要我管呢，我也懒得管。哎，我没有拿枷锁匙哦。
千万富翁也不算什么啊，我要嫁的是超级富豪。我们这种人是什么样的人 ？Low class， 低级，烂咖，没口齿，不讲信用啊！Hello， Sorry 啊，建志哥，我打开了啤酒才发现钱包里没有钱。你怎么那么笨啊？哎，小玉啊，走啦。都是我妈啊，她冤枉我说我偷了店里的钱，我哪有啊？我一放假，她就逼我到店里当免费劳工。上辈子到底做错了什么事？这辈子要当她女儿啊？哎，你是偷跑出来买酒啊？我闷啊，我愁啊。你为什么学人家借酒消愁？你是不会明白的啦。你说啊，你说了我就明白。我哥前一阵子被他女朋友甩了，闹跳楼。现在我妈一心都向着我哥，我好像不是他亲生的一样。哎，算了啦，这个的钱我下次再还你，先走了，拜拜。喂，你不是回家咩？你家在那边啦？我想走一走再回去，放心吧，我只是喝了一点啤酒，不会醉的。你够了啊！建志哥，你知道我为什么打电话找你，不找木森哥吗？你怕被他骂？对啊，因为你最好了，你从来都不会骂。你为什么不去找真婷？真婷去了巴厘岛，她拉我到她妈面前演了出戏，说是跟我还有2个女同学一起出国，不过其实她是跟阿德一起去。阿德的爸爸在那里有间酒店，他们现在应该是在维拉逍遥快活了。建志哥，我们也去享受吧。我们去开房。你好学不学，跟人学这种乱七八糟的东西。我就是想学，也学不来啊。跟你说个秘密，其实我一直想当一个坏女孩。为什么？看学校那些小太妹，威风得很。你现在挺好的啊，为什么要学他们？现在哪里好啊？做好女孩太累了，要听老师的话，要爱护同学，要听父母的话。当坏女孩就不一样啦，我想做什么就做什么，不用看别人的脸色。不过，我就是没胆，我只是想而已，却不敢去做。建志哥，你呢？我什么？你有没有想过要当坏人啊？慢性信任倒是靠做人好多，直到心中有十足把握，是往前还是停泊？沿途万家灯火，陪流浪的我独自琢磨。严格来说，心也靠左，只是说心脏不能暂停下来摸索，怕爱迟了，怕蹉跎，就不等于活过。预感有错，还逞强，边止血边执着。如果还剩一件事情可以做，是重新将幸福定义揣摩。是你幸福不一定会包括我，再等等我。还剩一件事情要承诺，我
会把想念都往心里挪。